一年前我们出过一期非常详细的视频，教大家如何来进行直播。当时我们就提到了，财力有限的同学可以尝试用显卡来做直播，但如果想要最好的画质，那显卡必然是不如 CPU 的，必须得采用双击采集卡通过 CPU 编码来做直播。可是一年过去了，如今的情况又有点不一样了，因为 NV 改进过了图灵架构上的 NV Ink 单元，按照他们的意思呢，不光在性能上有提升，画质也变得更好了，并且啊 OBS 也就是直播软件端也加入了许多针对 NV Ink 显卡编码的优化。所以现在的显卡直播到底靠不靠谱呢？是否还有必要再用 CPU 来做直播呢？我们今天就来尝试一下吧。为了做这个测试，我们专门搭建了一套比较普通比较亲民的平台， i5-960K 搭配隐池的 GTX1660Ti 大将，这次使用的硬件都是主流玩家可能会用到的级别。那我们想看一看，在预算不高买不起采集卡 CPU 性能也不怎么样的情况下，咱们能不能通过显卡直播的方式播出比较好的效果啊。作为对比，我们也加入了帕斯卡架构的1070，正好也可以对比一下图灵的 NV Ink 单元改进如何。图灵的显卡绝大多数都换用了新版的 NV Ink 单元，那么按照 NV 的说法呢， H.265 下的码率可以节约 25%， 而 H.264 的码率可以节约 15%， 并且新的单元最高可以支持 8K 30帧的 HEVC 编码。当然目前的 OBS 还没有办法播 8K， 所以说呢这个看看就行了。和帕斯卡时代的显卡比较一下，你会发现图灵的 NV Ink 处理方式还是蛮不一样的。帕斯卡时代1060或以下的显卡会使用一枚 NV Ink 单元，而1070或以上的显卡会采用两枚 NV Ink 单元，而到了图灵架构统一换成了一颗更大的增强版的 NV Ink 单元。而且从1660一直到2080Ti 所使用的单元都是相同的，所以理论上啊1660的编码性能应该就已经和2080Ti 完全一样了。但是1650是一个例外啊，1650的 NV Ink 单元用的是上一代福特架构的，规格却只有泰坦 V 的1/3，所以1650的编码性能应该会明显弱于1660以上的卡。除了硬件规格上的升级外呢，软件层面的 NV Ink 也有获益，因为 OBS 专门和 NV 合作打造了新版的 NV Ink 编码器。新的这个编码器从原理上讲就和老版有点不太一样啊。原来的 OBS 直播大概是这样一个流程，显卡生成的图像先要从显存传输到内存里，然后对于 X264 来说呢，会从内存传到 CPU， 用 CPU 来进行编码，或者如果用 NV Ink 的话呢，就是传回显卡，让显卡来进行编码。你仔细想想啊，如果是显卡编码的话，那么从显存拷贝到内存再拷回显存，这个操作是不是有点太多余了呢？当时这么干是为了迁就 CPU 编码，保证流程的统一，对于软件啊编码器的升级和开发来说会更加容易一些啊。而新版的 NV Ink 编码器就使用了一种全新的流程，允许显卡直接从显存里面调取画面进行编码，不用再绕弯路了，这就大大的降低了显卡编码的延迟，同时呢也解放了一些通信带宽，提升了性能。好消息是这个 OBS 新版的 NV Ink 编码器并不是图灵独占的，只要是七系之后的显卡都可以借助新的编码流程来提升直播的性能。但坏消息就是新版的 NV Ink 编码器不支持 Win7。那我知道咱们玩家大多数已经升级 Win10 了，对吧？但主播里面还是有很多人为了稳定考虑一直留在 Win7 的。那如果你还是坚持留在 Win7 的话，那么你新的编码器就和你无缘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新版的 NV Ink 到底能带来多大提升呢？我们一起来实测一下看看吧。首先我们关心的是画质。NV Ink 的性能一直不错，但画质一向是显卡编码的弱项啊。不过图灵的编码单元据说改进的重点就是画质，咱们就来对比一下吧。首先是 6000K 码率 1080p 60帧的影像，这个应该是如今 B 站上比较标准的游戏直播设定了。那咱们显卡编码统一使用最高质量，毕竟显卡编码消耗的资源是非常少的，任何人直播我都建议直接选用最高质量啊。而 CPU 编码我们选用了 Very Fast 和 Fast 两种预设，那么 Fast 预设应该是 960K 能跑到的最最最极限了。游戏我们使用现在非常火的无主之地3，第一个测试场景画面变化相对连续，但结果已经比较明显了。 Very Fast 预设显然是画质细节最差的那一个，而1070的出片呢，其实细节上我感觉是不如 CPU Fast 预设的，但是 NV Ink 的处理方式有点讨巧，它的画面有点像是涂抹过的一样，以至于总体观感上1070反而还挺平滑的。
但是你和1660 Ti 再对比一下呢，这个就高下立判了，放大了仔细看差距还是可见的。第二个场景，我们来看看突发性画面变动下的处理能力啊。这个场景1070处理的就比较差了，我觉得反而可能还不如 CPU 的 Very Fast 预设啊，说明旧版的 NVENC 确实用了很多的昏招，让画面在相对连续可预测情况下获得不错效果，但大的画面变动一出现呢，立马就原形毕露了。相比之下1660 Ti 在处理这种大的变动的时候呢，明显更加游刃有余一点啊，这个就算不放大肉眼就已经能明显看出来了。在实际玩游戏的过程中呢，对比动态的画面，感觉确实增强版的 NVENC 单元在画质上有了不小的进步，尤其是和1070上的旧版 NVENC 做对比，画面剧烈变化的时候呢，差距还是比较显著的。当然了，这个是 6000K 码率下的表现，那如果你的直播环境非常差，只能做 3000K 码率的直播，情况会不会不同呢？我们试了一下，发现 NVENC 的这种涂抹的处理方式在低码率下反而效果更加明显了。仔细对比 CPU Fast 和1660 Ti 的画面，你可以看出来细节信息其实 CPU 保留的还是很多的，但总体观感上就会觉得很脏，因为色块实在是太多了。那相比之下 NVENC 处理的画面感觉要干净一些，观感上要舒服很多啊，但实际上它的信息量并不见得比 CPU 要多多少啊。这种特点在复杂场景下更是得到了延续，因为低码率下场景越是复杂，对于 CPU 编码来说画面就越脏啊。所以尽管信息量并不少，但是 Fast 预设的 CPU 编码总给我感觉观感上要略逊一筹啊。总的来看，现在新显卡上的 NVENC 做 1080p 60帧的直播，画质方面应该已经完全没问题了，甚至效果还好于 CPU 的 Fast 预设。那对于大多数主播的 PC 来说，好像确实没必要再用 CPU 来做编码了。不过问题来了， OBS 里的新版 NVENC 编码器在性能上有多大进步呢？新的流程能不能改善直播的体验呢？咱们还是用无主力3来测试一下性能吧。新的编码流程看来不论是对新卡还是老卡都会有点帮助哦。两张显卡在换用了新的流程之后，帧数都提高了2到3帧，而尽管1660 Ti 和1070这两张显卡的原始性能在这一款游戏里是完全一样的，但他们的编码能力却还是体现出差异来了。开了直播的1660 Ti 在游戏的帧数上会稍稍高出1070一些，比起不开直播大概掉了5帧左右。再和 CPU 编码对比一下， 1660 Ti 开启直播之后的无主力3的性能基本上和 CPU 直播是保持一致的。那同时 i5-9600K 在这款游戏里应该已经用不了 Fast 编码了， CPU 全程吃满，录出来的影像卡顿非常的严重啊。至少对于这颗 CPU 来说，跑无主力3 Very Fast 就已经到头了。那这样看起来的话，显卡直播好像性价比依然是最高的。不过说了这么多，显卡直播也不是尽善尽美的，也有需要注意的地方。比如说播游戏的时候，你的 GPU 千万不能满载，一旦满载，系统很有可能就会降低后台直播推流的优先级，以腾出资源让给游戏，那么你的直播画面就会变得非常的卡顿。就像我们这里的地平线4，帧数非常高，但直播流却反而特别的卡。那么为了给显卡留出喘息之机做直播，我们就需要给游戏锁帧，锁在一个你显卡绝对能够跑到的水平。比如说大型游戏我就倾向于锁60帧，或者为了你的观众着想开启垂直同步，锁帧的同时顺便解决一下画面撕裂的问题。那这样以后你的直播流就不存在卡顿的问题了，观看的体验会好很多啊。那么有的同学要问了，既然用一张显卡做直播，还要锁帧，还要防止满载，那么我可不可以用两张显卡，一张玩游戏，一张做直播呢？这样不就不存在前台后台为了 GPU 资源打架的问题了吗？我不就可以想跑多少帧就跑多少帧了吗？其实你说的并没有错，确实可以用两张显卡来做直播解决这个问题。但是双卡直播也有一个弊端，就是不能用新版的 NVENC 编码器，因为你仔细想想，新的流程是不是要求你把生成的画面一直留在显存里面呢？哎，如果你一张显卡游戏，一张显卡直播，那么画面不就得在两张显卡之间转悠了吗？这显然是用不成新版的编码器了呀，那么编码的效率就会有所降低。好在新的流程影响的只是性能，直播的画质只要用的是1660以上的显卡呢，都是一样的，所以双卡直播其实也是一种可行的方案。今天我们也算是探索了一下显卡直播的可能性啊。总结一下，如果你手上用的是1660到2080 Ti 之间的显卡，也就是用了图灵 NVENC 单元的显卡，那你已经完全没有必要用 CPU 来做直播了。
除非你的钱真的多到没地方花，那你也许可以搞一个 TR 的采集机来做什么 slow 预设的直播，对吧？双击直播。那否则对于普通用户来说啊，显卡直播的性价比显然要更高一些啊。那即便你还在用帕斯卡架构的老显卡，我也建议你升级到最新版的 OBS， 换用新版的 NVENC 编码器，这样也可以为你带来一些编码效率上的提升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了，喜欢的话别忘了长按点赞，一键三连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